于此山西被中式审美暴击吧，地上文物看山西。山西村村有古庙，处处有古建，一个不起眼的乡村小庙里可能就藏着国宝级的壁画雕塑。山西应县净土寺天宫楼阁藻井被梁思成称为国宝一绝。飞云龙位于运城万荣县东岳庙内，全楼有300多组斗拱，呈现出宛如云朵簇拥的感觉，被誉为中华第一木楼。衡山悬空寺是仅存的三教合一的寺庙，始建于1400多年前。古代工匠根据道家不闻鸡鸣犬吠之声的要求，建设了悬空寺。瑞城永乐宫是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，是典型的元代建筑风格。宫殿的墙壁上布满了壁画，艺术价值实属世上罕见。